昨天新到的行货，工作结束了，出门来运动了，我觉得我超棒。我再做三个。天哪，我到底是多久之前才出现在这里？暌违多久，终于要来运动了。我们简单，我们做十二下。那待会这样子哦，十一、十二，第十二下的时候帮我停在下面，停住，撑着，帮我往上。我不要，这几公斤。好累啊！十二公斤，十二公斤，很累吧？哦，我这么久没有运动，然后这样对我。欢迎！好，起来之后靠边，顶住你，有感觉吗？来，很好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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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、四，后脚抬高一点，来，五、六，加油，七，再一下，八 ，OK， 轻轻松松，简简单单，上去，打一拳下来，上去，很好，屁股坐骑完成，三、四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、二 ，OK。OK， 我今天要出门了，现在是下午，跟朋友约，然后这是今天的穿搭。上衣的话是 Wear to Eat 的，然后裤子是 JFU 的 Mom Jeans， 然后包包是 JW Pay。Escalator is under做便当，我昨天帮家里人做便当，然后自己也多做了一个。我想说，我这样今天我就可以直接加热就好了，就不用再炒一些菜了。耶，自己做的和牛便当。很懒得泡咖啡，因为我再休息一下，我等下上去化妆，晚一点我要跟朋友去听个演讲。这是今天的 OOTD， 上衣是 Mercy 兔兔跟到处都是疯女人 Apple 联名的衬衫，裤子是 Wear to Eat 的，皮带是 Celine 的，外套是昨天新到的行货。我笑得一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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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
下雨，但我还是出门来运动了，我觉得我超棒的。真的假的？你确定？真的。你刚刚是多重？你刚刚多重？你说你刚。50公斤。OK 啊，50公斤基本的好不好？拉不起来处罚哎。来，现在呢要出发去剪头发，然后再去朋友家拍一些合作的东西。走吧，今天天气超级好。做的照片图文，对，现在休息一下。我每次来他家，我都会忘记拍 vlog 机，因为都在耍废。看，很多蓝骨头，我好可怜，因为我忙，一个人在耍废，然后一个人在工作，就好可怜。Might be my time to shine.
气超级好的，我来到大溪，人也蛮多的。Freeway at night. I only got one thing in the back of my mind.